我叫林之夏，拥有着所谓的完美人生。事业上我顺风顺水，年纪轻轻变成了上市公司高管，年薪100万。婚姻里，我拥有一个堪称完美的老公，结婚3年，他温柔体贴上进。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我们是外人眼里的模范夫妻，也是人生路上的灵魂伴侣。但这一切不过是水中月，镜中花。对不起，太太，我迟到了，晚饭也没来及给你做。但是我也不是故意的，你看，我从楼下等了半个多小时，才有人进来小区，我才有机会见你。王阿姨，我出差之前不就让顾言把门禁卡给你了吗？门禁卡？顾先生从来没给我卡呀。你出差这1个月，我都是等着有人进出小区，或者给顾先生打电话，让他下来给我开门。从来没给过你。是啊。王阿姨，我出差这段时间，家里有没有来过客人？没有，反正我在的时候没有。行，王阿姨，今天晚上你先回去吧，晚饭我亲自做。太太，你这出差刚回来，你就要亲自给先生做饭呀？先生娶了你呀，真是太幸运了。哦，那太太，那我就先走了。我和老公录的是指纹，门禁卡不在王阿姨手里。这16次的刷卡记录，又是谁刷的？老婆，你怎么提前回来了？不是明天才到吗？我还想着明天去接你。这不是想着给你个惊喜吗？所以就提前回来了。哦，对了，老公，王阿姨今天迟到了，她说是你没把门禁卡给她。我1个月前不就让你把门禁卡给她了吗？这事我给忘了，前段时间工作太忙。这样，这门禁卡现在找不到了，等我找到了亲自给她。没事，丢了就算了。明天我去物业那儿补办一下，顺便给王妈补办一张新卡。别，那个，哎呀，算了，补个卡大几百块呢，换那冤枉钱干嘛？卡不能丢，肯定在家里，一定能找到。这刚出差回来，家里这些破事你就不用操心了。你出差在外面是不是没好好吃饭？怎么瘦了？有吗？有啊，你在这坐一会儿，我去洗个澡，等会煮面给你吃。密码还是我生日。对了，回收站。沈婉熙。婉熙，这位是嫂子。老婆，这是公司新的实习生，叫沈婉熙，985毕业的。嫂子你好。你好。1个多月没吃到我煮的面了吧？来尝尝。怎么了？多了？没事儿，吃不完，老公包售后。没什么，我胃有点不太舒服，你吃吧。胃疼是吧？都说了，让你出差的时候要好好吃饭，这胃病犯了，我去给你拿药啊。不用了，我喝点水就好。那个，公司现在怎么样？公司挺好的。那个叫沈婉熙的实习生转正了吗？老婆，你还记得沈婉熙啊？她经常念叨你。印象挺深刻的。她呀，上个月给公司谈了一笔大生意，承销惯了。我不仅给她转正了，我还给她买了个项链作为奖励。你知道的，公司里的人才，我一般都很大方。老婆，你这胃疼，要不先吃药吧？这晚上犯胃病了，可就麻烦了。买礼物奖励员工，的确是他一贯的作风。难道是我想多了？
我们1个月没见，它就这样睡着了。猫如果回家不吃鱼，那只能是在外面偷了腥。你是说他发现了？也不一定，只不过这张门禁卡你以后不能用了。那我以后找你怎么办？要不然你给我录个指纹？不行，这房子是他买的，要录了指纹会被他发现的。要不这样，等我下楼接你。那每次都是你接我的话，那别人看见了还以为我是你点的外卖。你到底爱不爱我了？爱你爱你，我最爱你了。这样，前2天你不是看中个包吗？这样下班之后我买来送你。这还差不多。夫人，你怎么来了？刚刚路过，想着拿鸡汤上来看看。你们顾总呢？顾总在办公室，您稍等一下，我去叫他。不用了，我自己去就行。夫人，还是我去通知顾总吧，您稍等一下就好。我说了不用，听不懂吗？想死你了！快点吧。我早就受不了了。这个方案呢，需要重新核对一下。哎，老婆，你怎么来了？公司那边临时通知开会，想着路过你这里，炖了鸡汤，顺便给你尝尝。嗨，我看啊，你们公司是离开你就不转了。刚出差回来，又让你去公司。哇，这汤真香啊！嫂子，听阿言说你提前转正了，恭喜你了。谢谢嫂子。项链挺漂亮的，跟你挺搭的。哎，石小姐，我跟你嫂子说点话，你先拿东西去吧，我在这等你。哎，好。不用了，公司那边开会比较着急，你们继续忙你们的工作。啊，那我送你。你好歹也多待一会儿，你是公司最大的股东，也让我给你汇报工作嘛。以后啊，多回家吃饭，少吃外面的东西，吃多了呢，伤身体。总夫人马上到您办公室了。什么？有时候，比天气预报更准的是女人的第六感。我确定，我的完美老公出轨了。喂，我想在家里安装几套监控，请问你们现在方便上门安装吗？林小姐啊，这5个监控已经装好了，你看，您以后可以随时在手机上查看您家猫咪的情况。林小姐，你家虽然大，但是为了看只猫装5个监控也没必要吧？我家猫咪喜欢躲藏，多装几个方便找它。可是这……哪那么多废话啊！林小姐，那我们先走了。监控有什么问题，您可以随时联系我们。好，辛苦了。啊，应该的。走。哎，师傅，我还从未见过有人为了看猫，在客厅、卧室还有浴室都要装上监控的，甚至装的还都是微型摄像头。这林小姐也太他家的猫了吧？
你懂什么呀？这哪是看猫啊？我看多半是为了看人。看人？哎，行了，臭小子，走吧。师傅啥意思啊？老婆，老婆，啊，老婆，你收拾行李干嘛呀？今天下午公司开会，老板安排我去京港那边出趟差，见个客户，今晚就得走。今晚？你不是刚出差回来吗？要不在家多待2天吧？这次就别去了。这次去不了多久，就5天，5天后就回来了，到时候就没那么忙了。5天啊？行吧，那我帮你收拾行李。不用，我自己来。哎，没事儿，我帮你拿衣服。哎呀，不用，都收拾差不多了，赶紧洗澡吧。去嘛。行，那我去洗澡了。我从不染发，我阿姨也没染。这头发只能是她。老婆，你在这等我，我去把车开过来。不用，我叫了网约车。叫网约车？我送你去机场呗。你平时上班挺辛苦的，我想着我叫车也是一样的。我老婆真心疼我，这么好的老婆到哪儿找去啊？怎么了？没事，车来了。哦，我去给你放行李啊。你先上楼休息吧，等我到了给你发消息。路上注意安全啊。他走了，你先来我这住。飞机起飞喽！你慢点儿，慢点儿。之夏，嫁给我吧，我保证，我会让你幸福一辈子，绝不让你掉一滴泪。我愿意。师傅，去江州豪庭。哎，慢点啊，小心点。林总，设备这边已经全部都安装好了，你看还有其他需要的吗？没有了，先去忙吧。好，走。是。难道真的是我想多了？怎么才过来啊？这不化妆了吗？反正那黄脸婆5天后才回来，我们有的是时间。行，这2天好好收拾你。
这是公司新的实习生，叫沈婉希，我还给她买了个项链作为奖励。你知道的，公司里的人才我一般都很大方。你别说，这睡衣还挺合身的。当初就是按你尺码买的，喜欢吗？喜欢。帮我擦一下吧。什么？那黄脸婆的面霜，我要用它来擦脚。好，我帮你擦。老婆，这个送给你。哇，这不是我特别想要的那个想从欧洲代购的身体乳吗？你从哪儿买的？早就知道你喜欢这个，我让在那边出差的朋友帮我带回来的。怎么样，喜欢吗？喜欢，谢谢你，老公。犯错可以原谅，但背叛不行。这段婚姻我一败涂地，但接下来的游戏，我才是玩家。所以您的诉求就是要跟您先生离婚？不是我先生，是顾言，不是离婚，是让他净身出户。林小姐，虽然你手里有对方出轨的视频证据，但要是想让对方完全净身出户的话，还是很难的。除非你还能提供对方在婚内有严重过错的证据，比如重婚、家暴、转移资产等，或者是让对方签署离婚协议书，自愿净身出户。这是你要解决的问题。我的诉求是让他净身出户，房子是我买的，公司也是由我出资成立的。既然他选择了背叛，就应该承受相应的后果。明白了，虽然有一定难度，但也不是不可能。这样，我先去收集其他证据，如果他不同意净身出户的话，我会用法律途径让他同意的。好，辛苦了。应该的，那我先去忙了。好。喂，妈，我明天不是过生日吗？顾言说想请你们来家里聚一聚，你们有时间吗？阿浩，明天我生日，记得过来玩，顺便麻烦通知一下顾言的其他几个朋友，就你们几个经常一起玩的。王经理，我这几天买了一些家具，明天早上10点钟左右到，你安排几个保安帮我一起送上来。没问题，林小姐。我们当然有时间了，没问题，明天我们一定到。既然你们这么恩爱，那就让所有人看看你们到底爱的有多深。累吗？你真是个小野猫啊！这两天都快把我榨干了。就是要把你榨干，一滴都不给那黄脸婆留。好，那就一滴不给留。饿不饿？老公下面给你吃。流氓！你看这花，现在才4月，开得真好，真棒。是啊，爸妈，之夏，你怎么在这儿呢？是啊，我们又不是不认识路，你在这等着干嘛呀？顾言的朋友也要来，第一次来家里，我带他们上去。哦，这样啊，人多热闹，挺好的。哎，嫂子，哎，叔叔，阿姨，你好，你好。早就听说嫂子不仅事业有成，长得还漂亮，今天终于见到人了。是啊，元哥能娶到嫂子这样的媳妇，真是太幸福了。是啊，
知道咱严哥也是出了名的完美男人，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又上进又疼老婆。我看呀，不然嫂子也不会嫁给他呀。就是，对这好男人上哪找？好了，人都到齐了，咱们上去吧。哎，走，走，走。谁啊？谁啊？是不是物业啊？我去看看。他们怎么来了？怎么了？谁啊？我爸妈还有我一堆朋友在门口。那这怎么办？还能怎么办？快收拾啊！儿子，开门呀，儿子！小严，开门啊！徐氏，哎，朱老师，哎，等会儿还有这个，小严，怎么回事啊？严哥，开门呐！是我们。哎，嫂子，严哥是不是没在家呀？他可能是想给我们准备个惊喜吧。哦，这样，一定是这样，没准啊，是给嫂子布置浪漫的现场呢。要不我们就再等等吧。不用了，咱们这么多人在外面等着，还是先进去吧。行，是，好。去吧。严哥，人呢？老婆，你怎么回来了？想给你个惊喜，所以提前回来了。怎么，不开心啊？怎么会呢？开心。爸妈，哦，你们怎么来了？什么？我们怎么来了？今儿不是之夏的生日吗？我们来给他庆生的呀。是啊，严哥，你不会忘了吧？生日？哦，你嫂子生日我怎么能忘了呢？你这样，等我10分钟，家里有点乱，我收拾。啊，这样5分钟，等会儿再见。哎呀，收拾什么呀？又不是外人，有什么见不得人的？让我们先进去。就是啊，严哥，你要布置现场，我们可以帮忙啊，人多力量大嘛。哎，没事。走。哎呀，儿子，你这干嘛？怎么搞得这么乱呀？这什么味儿啊？那个，我昨天自己在家喝了点酒，还没来得及收拾呢。我就说等我收拾完之后再让你们进去吧。哎呀，昨晚你一个人在家喝的酒？对啊。他一个人喝酒用得着2个酒杯？那个，顾言，我从前怎么不知道你还有穿这个的癖好啊？这是我给你买的礼物，本来想给你个惊喜来着。它上面的型号是 C， 我是 B， 咱俩结婚3年，你连这个都不知道吗？我可能尺码买错了，到时候我买个新的重新给你。什么东西啊？没什么。顾言，事到如今你还想隐瞒吗？是让他自己出来，还是让我把他揪出来？这下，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是啊，你难道怀疑我儿子在家里藏人了？藏没藏人你问他，你问我干嘛？不可能，我儿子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情来呢？那咱们就一起进去看看。哎，不能去！我房间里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那声音哪来的？猫在屋里。猫？既然是猫的话，这么紧张干嘛呀？紧张？我没紧张，反倒是你。我好心好意在家给你准备生日惊喜，你呢，带着一帮人来怀疑我，把我当什么了？就是，你把我儿子当什么人了？你无凭无据的，你凭什么怀疑我儿子？这事要是传出去了，我们顾家的面子往哪儿放？无凭无据，那件内衣怎么说？内衣，一件内衣能代表什么？不就是买错型号了吗？给你换一件不就行了？我看你今天带这么多人来，
就是故意让我儿子难看的是吧？顾言，你要是个男的，自己站出来面对，别像个妈宝男一样躲在你妈身后。我要是真没有证据的话，我会把所有人叫过来吗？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今天你要是进这个房间，就是对我的不信任，对我们的婚姻不尊重，你知道吗？哎，嫂子，要不还是算了。严哥的为人，我们大家都了解。你要是说他背着你偶尔打打小牌，这我信。但你说他出轨，我觉得不可能。是他的为人，是我曾经也以为他是一个完美的老公，我从来没有想过这种事情会发生在我身上，但是他偏偏就发生了，而且是我亲眼看到的。顾言，你不说你自己没问题吗？你就让开，一间卧室而已，有什么大不了的？如果没有藏人的话，我向你道歉。道歉？我需要你给我道歉是吗？你这是对我不信任。今天这屋子你要敢进，我们就离婚。好啊，那咱们就离婚。如果房间里没人的话，我净身出户。但如果房间里有人的话，那咱们更要离婚，并且是你净身出户。啊，嫂子，别冲动啊，嫂子。怎么样，满意了吗？人呢？你说的人呢？我就说猫，你又不相信我。我知道你平时工作忙，不经常回家，你干嘛对我不信任啊？是因为我对你不好吗？就是，大家伙都相信我儿子的为人，反而是你这个当老婆的要怀疑他。我看啊，就是我儿子对你太好，把你给惯的。哼，嫂子，看来确实是个误会。咱们先出去吧，啊！哎，对啊，对，这肯定是个误会。咱们走吧。走。误会？谁说这是误会了？这房间这么大，想藏个人还不容易吗？林之夏，你什么意思啊？你要再无理取闹，我真生气了。顾言，我之前怎么没发现你演技这么好？你要是去拍短剧，那短剧肯定能爆火。干嘛？不干嘛啊？不过是想给大家看场好戏。这么多人看着呢，等我事回来，我给你解释这件事儿。从你选择出轨的那一刻起，你就该想到现在的后果。我要的从来不是解释，而是一个交代。这没有人呢？怎么会？林之夏，闹够了吗？嘿，够了！我知道你最近工作忙，经常出差没有安全感，那你干嘛要怀疑我呢？这么多年了，我是什么人你还不了解吗？就是啊，我看你就是存心让我们顾家在这么多人面前难堪，还不赶紧给我儿子道歉！妈，之夏就是最近工作太忙了，这件事就这么算了吧。家里弄成这样也没法过生日了，走吧，我们出去吃饭。顾言，要不是我看过监控视频，我还真被你骗过去了。不，我还要去浴室看看。林之夏，我是不是太给你脸了？信不信我让我儿子现在就跟你离婚？哎呦，从小到大连我爸妈都没打过我，你凭什么打我？妈，没事啊，妈。好啊，你敢打我，信不信我打死你？别打了！还真有啊！surprise， 吓到了吧？那个婉熙是来帮我做生日宴会布置的，本来想给你个惊喜的，还是被你发现了。对，顾总说您最近出差辛苦，想给你准备生日惊喜，特意让我来帮忙的。哦，原来是这样啊，确实是误会。既然是来帮忙的，躲起来干嘛呀？
这不是看嫂子您叫这么多人在门口，我怕大家误会，就躲起来了。啊，对啊，你这带着一帮人在门口，万一碰着我跟婉熙单独在一块儿，这不是不好解释吗？要不是你疑神疑鬼的，会闹出这么大的误会吗？顾言，说真的，你不去演戏真的可惜了。啊，我没太听明白什么意思。这误会不都解除了吗？还想怎么样？你是把我当傻子，还是把这里所有人都当傻子？顾言，我告诉你，我没工夫看你在这里演戏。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把这份离婚协议签了，立刻从这里搬出去。从此以后，我跟你顾家再无瓜葛。净身出户，你疯了是吧？我不可能签。好啊，你连这种东西都准备好了。我儿子不过就是请人帮忙而已，你就要跟他离婚？我看是你外面有人了吧？如果你们怀疑我有问题，可以随时去查我，只要查到证据，我可以净身出户。行了，这件事情到此为止了，一个两个的净瞎胡闹。那个阿浩啊，你带着婉熙跟大家先回去吧，你嫂子在气头上呢。等哄好了之后，我们之后再聚。哦，好，那我先走了，下次再见。等一下，顾言，你不会觉得我在跟你开玩笑吧？我告诉你，这婚我离定了，劝你最好净身出户，否则我不介意把你最后一块遮羞布给你扯下来。你只想给你脸是不是？是我给你脸。我告诉你，从我嫁到你们顾家开始，你们顾家所有人的开销都是由我在负责。你说你想把你爸妈接到城里来住，是我出了全款给你爸妈在城里买了房。你说你想成立公司创业，是我出钱给你成立公司。你说你想离公司近一点，我又在这给你买了一套大平层。而你呢？你是怎么对我的？你吃软饭还去找小三，你还要脸吗你？说我出轨是吧？证据呢？证据拿出来啊！想要证据是吧？好，我给你证据。你干嘛呀你？走。哎呀，看吧。怎么会这样？怎么，好看吗？不喜欢的话，我这里还有别的。够了。对不起，我错了，我不应该背着你做这件事，是我鬼迷心窍。但是是他勾引的我心里真的只有你。顾言，是我勾引的你？是你跟我说你早就厌烦家里的黄脸婆，说你迟早是要离婚的，我这才同意跟你在一起的。怎么，现在提起裤子不认人了是吧？你给我闭嘴！要不是你这个贱货，我能背叛我老婆吗？啊？老婆，我真知道错了，看在我这么多年夫妻的份上，原谅我这次好吗？我不会有下次了。顾言，你知道的，我有感情洁癖，没有办法接受一个背叛过自己的人，更何况出轨只有0次和无数次。直夏，男人嘛，哪有不犯错的？都道歉了，你就原谅他吧。以后2个人还好好过日子。原谅他？那如果他带着别的女人回到家里搞破鞋的话，你能原谅他吗？你，之夏，你怎么说话呢？我们可是你的长辈，这件事固然是小爷的不对，但你毕竟是受过高等教育的，你怎么能这么不懂事呢？俗话说，家丑不可外扬，你怎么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放这种视频呢？你让我们顾家的脸往哪搁呀？脸，你们现在知道要脸了，那他出轨搞破鞋的时候怎么不知道要脸了？这些脸都是你自己丢的。你什么你？还有，你还好意思称自己是长辈？明明是你儿子犯的错，你们不想着好好教育他，反倒想着把责任都赖在我身上。你们一家子吸着我的血，
竟干些猪狗不如的事情，你们还好意思称自己是长辈？好了，林之夏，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东西是吧？在家里装这些监控，你是变态吗？控制欲这么强？还有今天带这么多人来抓我现行，你不就是故意的吗？摊上你这种老婆，算我倒霉。这房子是我自己全款买的，它本来就是我的。我在我自己家里装监控有什么不对？什么叫你的房子？我们是合法夫妻，这是共同财产。你装监控就应该告诉我。你错了，这房子是我的婚前财产，房子的户主是我，你1分钱没出，这房子跟你半毛钱关系都没有。啊？就要撕破脸皮是吗？行，林之夏，我今天就告诉你，我就是出轨了。这件事情你没有责任吗？你结婚之后都在干嘛？天天除了出差，1个月半个月都在出差。我是个男人，我需要温柔，我需要陪伴。西西就是比你好1万倍。啊！顾言，如果我不努力工作赚钱的话，你住哪儿？你爸妈住哪儿？房子是我买的，车子也是我买的，就连你成立的公司都是我拿出我全部的积蓄帮你成立的。你有什么脸对我说出这种话？少往你脸上贴金了，真把自己当回事了？以为我没你就活不下去是吧？这房子资产1200万，离了婚我分1半，另外，公司就是我的，跟你没有关系。房子跟存款我也分1半。你做梦！这些东西你1分都拿不到，你婚内出轨必须净身出户。净身出户？你做梦吧！你不同意我的条件，这婚我不离了，我有的是时间跟你耗。姐姐，不被爱的才是第三者。顾言早就烦你了，我劝你还是同意顾言的要求，把资产分了，大家也能好聚好散。各位都看到了吧，他就是你们口中的完美男人。少废话！你想离婚就得平分财产。顾言，我告诉你，今天这婚我离定了，钱你1分都别想拿到。今天我来是来通知你，不是来跟你商量。还有，我知道你不可能净身出户，所以我特意委托了律师去法院提起了诉讼。法院已经受理了，这是传召单，1周之内咱们法庭上见。行啊，林之夏，你连这个都准备了是吗？做的真够绝的。你这个样子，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受害者呢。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现在立刻拿上你的所有东西，和你的一家人滚出去！不可能，法院判决没下来之前，我们还是合法夫妻。我现在就在这等。你们就是要走也是你走，我们不走，走！嫂子，要不你们还是先冷静冷静吧。虽然这件事是杨哥的不对，但是毕竟……你别叫我嫂子，如果你还把我当朋友的话，就帮我把他们几个赶出去。我，林小姐，林小姐，您昨天不是说有家具要搬吗？人我都带来了，你看去哪搬？王经理，你来的正好，家具就先不搬了，先帮我搬点其他东西。行，您是物业业主，您吩咐。帮我把这4个垃圾搬出去。您是说顾先生他们几个？不错，他们跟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从今往后，我不希望他们再出现在小区里。明白。请问，请吧。走啊！可谁敢动我啊？我可是业主啊！不好意思，这套房子的户主一直是林小姐，你们几位，我们真不熟啊。赶快走，走！别碰我！别碰我！真的是法制相关！放开老娘！你快点走！你在这边投诉吗？林小姐，这几位，你看我要不要帮忙一起给？不用了，我他们是我朋友。行，那林小姐有什么事儿，您随时吩咐。好的，谢谢。不客气。各位，
不好意思，今天让各位看笑话了。聚会的事儿，咱们改天找机会。哦，好。那个嫂，不，林总，那我们就先回去了，然后咱们下次再聚。啊，对对对，下次对，那我们就先走了。快走快走。布丁，以后我就只有你了。张律师，到底怎么样？你说呀。我离婚的话，到底能分到多少财产？这，以现在的信息来看的话，情况对二位很不利。那套房子是您妻子婚前全款购买的，那车子虽然是婚后购买，但是登记在她的名下，你只有使用权。还有你的公司，虽然法人是你，可你妻子是最大的出资者。这要是真离婚，不是，这要离婚了会怎么样？张律师，您二位啊是婚内出啊。您二位啊是自由恋爱，可您是结了婚的，这在法律上来说，您就属于是严重过错方。这好一点的话，法院可能会给你少判点您的个人财产；这糟糕一点的话，您是1分钱都拿不到。怎么可能呢？他的财产5000多万，然后我1分钱拿不到。是啊，张律师，您想想办法。哎，你们别着急嘛，我这说的是最糟糕的情况。哎，不过只要我出马的话，还是有机会的。他们现在只有你们出轨的视频作为证据，还无法证明你们长期保持这种关系，所以我还是有把握能让你分到1半财产的。不过，哎呀，为什么会说呀？就我亲自出马的话，费用会稍微贵点，毕竟你们也知道，我是江城最好的律师。没事儿，钱不是问题，只要您能帮我打赢官司，一切好说。那行，这样你就先付20%的委托金，一共是20万。20万，这么贵？这点钱跟您妻子1半的资产来比，那就是9牛1毛啊！这孰轻孰重，顾先生肯定分得清啊。王鑫，我卡全让那个贱人给我停了，要不这个钱你先垫上，等打赢官司我再给你。什么？你难道连20万都没有？哎呀，我的钱不都花你这儿了吗？哎，再说你想，咱们都打赢官司了，财产到了咱俩手里，这点钱算什么呀？啊，15万，我全部的积蓄，剩下的你自己想办法。嘿，张律师，剩下的晚点我再补给你啊。王鑫，王鑫。哎呀，哎，王鑫，王鑫，你别生气了，走吧。别被别人看见了。看见怎么了？我马上离婚官司就跟他打完了，咱俩是光明正大的走在一起，我看以后谁还敢说你一个字儿？好了，走吧。站住！不是你们谁啊？干嘛的？滚开！我们是公司新请的保安，对不起，你们不能进去。公司新请的保安，这事我怎么不知道？我是这公司老板，不认识我是吧？我不管你是谁，我们老板有令，你们2个不能进去。你疯
了吧，他才是这儿的老板，让开！行，我知道了，就是那臭女人搞的鬼。林之夏，林之夏，别出来！快走出来！滚开！再这样，别跟我不客气了。我是公司老板，你能把我怎么样啊？来啊，你怎么样？你们快放手！行了，都让开。林总让他们2个进去。林之夏，你耍什么花招啊？啊！我跟你说话呢，聋了是吗？公司我占股80%，我有权利开掉任何一个我想开掉的人。你开除我？我是公司总经理，你开除我？本来是想开除你的，但是我查了这些年的账本，账面是亏空了300万。我问了财务，财务说这笔钱是你拿走的，等你什么时候把这笔钱还上，我什么时候再开除你。现在可以还钱了。钱？怎么拿不出来？给他科普一下，非法挪用公司资金是个什么下场？是。根据刑法规定，非法挪用公司资金，数额较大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或拘役；数额巨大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你拿了公司300万，按道理来说应该算前者。我给你3天时间，3天内要是还不上的话，等我们离婚官司打完之后，你就等着坐牢吧。老婆，叫林总。林总，我错了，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我不想离婚，离了你我什么都没有了。这次我真想明白了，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据我所知，这些钱你除了花在沈婉熙身上之外，剩下的都拿去赌了，是吗？好啊你之前总跟我喊穷，原来是拿去赌博了。老婆，李总，你听我解释啊。够了！我不想听你说任何事情，我只给你3天时间，3天要是还不上，自己看着办。哎，老婆，李总。走，以后别再过来了。姓林的，你给我等着！走，婉欣，我们走。谁要跟你一起走？你现在身无分文，还倒欠300万，怎么要我替你还吗？不是，这是300万，等打赢了官司2000多万，这300万算什么？打赢官司？我看你在痴人说梦。现在所有的证据都对你不利，他还有你挪用公款的把柄。你告诉我，这官司怎么赢？你以后不要再联系我。哦，对了，你欠我那15万的律师费，记得还我，不然我也去告你。婉欣，婉欣，我呸！妻子无妻，婊子无义。顾总，顾总，好久不见啊！坤哥，这不是小顾总吗？怎么样啊，顾总？最近公司生意还不错吧？哎，还不错，不错，多亏了坤哥照顾。那就是有钱还我了？我记得你在咱厂子借了我500万，对吧？啊，对，那就行，按咱说好的，连本带息你还我1280万。顾总，你是现金呢，还是刷卡呀？1200多万，当时哪有这么多呀？怎么着？你说没钱是吧？你知道欠我钱是什么后果？我知道，有钱。这个等我打完这个官司，能到手2000多万呢，我肯定还你啊！我记得我给过你3次机会了，既然好不容易碰到顾总，今天这个钱我必须拿到。现在不行，哥，现在我没钱，现在我的公司……那是你的问题啊，不是我的问题。没钱，那好办，你们2个帮顾总想想办法。别！贱骨头！借钱的时候说的好听，欠我丧婚钱的人啊，还没生出来呢。
往死里打！别打了，别打了！老婆，救我！老婆，快救我！小玲子，停一下！老婆，快救救我！你是他老婆？不是啊，我不认识他。不，老婆，我们还没离婚呢，我们是夫妻。有意思。他在我赌场借了钱，连本带息1280万。既然你是他媳妇儿，替他还了吧？怎么称呼？臧坤，道上人，都称我坤哥。坤哥是吧？你可能不了解我们之间的情况。他婚内出轨，我已经向法院提起了诉讼，3天之后我们开庭，到时候他净身出户，所以我们之间并没有任何关系。您想怎么处置他，都随你。不是，老婆。婚内出轨是吧？你小子他妈玩挺花呀！你知道我平时最恨2种人，第一种是不尊重老婆的，另一种就是欠我钱的。你他妈把这2样都占了，你说你是不是欠打？哥，听我解释，解释，给他俩解释吧，给我打！别，往死里打！别打！媳妇儿，王大牛，你他妈上哪儿去了？孩子放学没人接啊！媳妇儿，我上班呢，马上去去，马上。停！来，小子，我再给你一次机会，3天后你打完官司了，我再来。到时候你要是再拿不出钱，后果你都知道了啊！走。林总，我们用不用帮他叫辆救护车？不用，这一切都是他应得的。林之夏，你要是这么狠心，咱俩谁都别活。农源公馆这件事，你怎么没提前告诉我？你知不知道这件事会对我们非常不利，很可能导致我们败诉？放心吧，张律师，事情一切都安排好了。林之夏他今天不会出庭了。不会出庭？他撤诉了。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让这个女人从世界上消失。照片背后也是她家的地址。钱呢？这10万是定金，剩下的20万等你完成任务了给你。这可是买命钱，你最好别给我耍什么花样啊！林之夏，是你逼我的，只要你一死，所有的一切就都是我的了。打住了，还是联系不上。沈班长，离开庭已经过去10分钟了。既然原告无故缺席，那就只能算是原告自动撤诉了，直接宣判吧。好吧，鉴于原告无故缺席，本庭宣判。等一下。对不起，审判长，我们来的路上出了点意外，所以耽误了点时间。入席吧。连总，根据我们目前掌握的证据来看，局势对我们非常有利。虽然对手是张德全，但是我有90%把握胜诉，并且会让法院判决对方净身出户。好，那就辛苦罗律了。应该的，这是我的本职工作。更何况，惩治顾言这种人，也算是做了件好事。那咱们明天见。
对了，林总，这件事我还是得跟你提个醒，像顾言这种人，如果被逼到了绝路，很可能会狗急跳墙。毕竟这种情况我们经历了不少，在明天开庭之前，希望你能注意一下自己的安全。我知道了。林总，还真让骆律师猜到了，没想到这个顾言竟敢雇凶杀害你。他害的人不是我，是他自己，是他自己把自己逼上了绝路。我宣布本次案件正式开庭。现在是法庭的调查时间。原告林之夏，请明确你的诉讼请求以及事实理由。我的诉讼请求是要求与被告顾言离婚，并且让其净身出户。理由是在结婚期间，被告长期出轨，并且涉嫌与他人同居，甚至涉嫌非法转移夫妻共同财产。对于原告的诉求与陈述，被告顾言，你可认同？我不同意。我们只是夫妻之间的普通吵架，没有他说的那么严重。我不同意离婚。原告，那你同意庭前调解吗？不好意思，审判长大人，我不接受和解。我的目标只有一个，离婚，并且让其净身出户。那好吧，原告律师，请开始你的陈述。我的委托人林小姐起诉离婚，证据充分，理由明确。第一，被告婚内出轨，并且称我委托人在外出差时长期与他人同居，这属于婚内重大过错。第二，被告出轨之后，两人夫妻感情破裂。第三，双方目前均已无共同生活基础。你给我闭嘴！你这是胡说八道，你知道吗？我不同意这些指控。被告，请注意你的言辞。另外，在原告律师进行陈述期间，你不得以非法手段打断。鉴于双方之间存在很大出入，下面进行举证环节。原告律师，请出示第一组证据。这第一组证据是一些视频资料，而这些视频能直接展示被告出轨的具体过程。这也太花了，真厉害！自己老婆这么漂亮还要偷情，真不要脸！真是。肃静！如大家所见，视频当中的主角正是咱们的被告顾言和第三者沈婉兮，而顾言与沈婉兮之间，也就是老板和助理之间的关系。我看这女的长得挺单纯的，怎么背地里这么不要脸？呸！这男的也是个斯文败类。肃静！林之夏，当这么多外人面放这个东西，你以为只是丢我自己的脸吗？那不然呢？肃静！原告律师，请继续你的陈述。这视频是我委托人于被告的家中所录，在被告与第三者出轨期间，我委托人正在外地出差。为了不恶心大家，后面的视频我就不放了，避免大家待会儿吃不下饭。审判长，这视频是假的，这 AI 生成的。顾言，我没想到你不仅是个人渣，还是个法盲啊！你不知道在法庭上的证据都会提前经过法庭的检验吗？原告说的没错，视频都已经经过了检测，并非伪造。反对。审判长，原告所提供的视频证据是在我委托人家中所拍摄的，所以涉嫌侵犯他人隐私，属于违法取证，不能作为呈堂证供使用。这是非法取证，没有法律效力的。张律师，难道你的委托人没有告诉我，这房子是我委托人在婚前全款买的？这完全属于我委托人的个人房产，在自己的家里安装监控，有什么问题吗？另外，这上面是顾言和沈婉兮在豪斯酒店的开房记录，在被告与我委托人婚姻存续期间，被告与第三者开房共计182次，上面的每一条记录都可以通过酒店监控来查看，请审判长
他看。有证据，是真的假的？锤死他！这下真把了。你跟踪我是吧？那倒不用，你忘了，你刷的一直都是我的卡。之前你借口给甲方客户开酒店，我之前相信你从未查过，后来我才知道，你所谓的甲方，一直都是沈婉熙啊。被告顾言婚内出轨，长期与第三者发生不正当男女关系。法官大人，根据以上证据，足以证明被告在婚姻期间有重大过错。我反对，我跟沈婉熙只是上下级关系，并不是像他们所说是不正当关系。都那样了，还正常关系呢？这脸皮比程家的拐角处还厚呢。肃静。是，我是有过开房记录，但是我们在酒店是谈工作，其他的没有任何动作。顾言，你自己说这些话，你自己听着不觉得好笑吗？我说的就是事实啊。那房间里那些视频呢？怎么也是在讨论工作？你们两个是打算讨论去岛国当男优女优吗？那次是个意外，我们本来就是在谈论工作的，是那天我喝多了，意乱情迷，那只是一次巧合。那酒还真是醉人呢，一醉就醉个3、4天。那也就几天而已，证明不了我长期出轨。虽然被告的说辞有些牵强，但我必须要跟你普及一个知识点：在离婚案件中，我们并不需要证明你们之间具体发生了什么，我们只需要证明你们之间的关系明显超出了上下级之间的关系以及社会公序良俗的范围。182次的开房记录，这4天的亲密视频就足以证明你在婚内长期出轨。你这属于恶意揣测，你知道吗？不，我这是陈述事实。法官大人，我的第一轮证据已经陈述完毕。也确实是属实，所述证据。好，经法庭讨论，被告行为属于婚内出轨行为，但无法判定是否属于重大过错。原告方是否已经准备好第2组证据？法官大人，我已经准备好了。接下来这组证据是关于被告顾言在婚姻期间非法挪用夫妻共同财产的证据。这是顾言近半年来的银行流水。被告顾言长期使用我委托人的银行卡进行转账和消费。大家可以看到，这转账收款人上大多都是沈婉熙的名字，金额从11340元、5200元不等，转账次数高达上百次，备注包括宝宝辛苦了、情人节快乐、今晚的奖励等。我说你告诉我这能说明什么？我是公司的老板，沈婉熙是公司的下属，这只是公司老板对下属的一些奖励与鼓励。难道被告跟下属之间都是以宝宝相称，甚至是连情人节这种日子也会给其他下属发这种带有示爱寓意的红包？这就是个称呼，能说明什么呢？另外，我们还查到，被告顾言曾多次购买女士奢侈品，包括但不限于包包、衣服、项链、首饰以及化妆品，而这些东西均不是被告本人所使用，反而全出现在沈婉熙的身上。我想请问被告人，你作为一个老板，为何要给一个实习生买这么多位数的礼物？沈婉熙是我们公司的实习生，她家庭困难，我身为老板，对家庭困难的员工有所资助糊口，可以吗？是吗？就算是你作为老板对员工的照顾，可你为什么要给他这么多钱？另外，经过我们的调查，我们还发现你私自挪用公款花了86万，在县城为其父母购置了一个3居室的商品房，请问这又是出于什么目的？顾言，我要告诉你的是，不论你是刷我委托人的卡，给沈婉熙买奢侈品也好，还是从公司挪用公款也好，这些钱全都是属于你和林小姐之间的夫妻共同财产，而我们有权全部追回。凭什么？我们是夫妻，她的钱就是我的钱。
说了，这属于夫妻共同财产，我有权利花吧？我的钱你可以花，但你应该花在你自己身上，或者花在我身上，而不是让你去包小三。经过原告律师第2轮的举证与陈述，我们有理由相信，被告在使用夫妻共同财产行为上，属于明显不当行为。对了，我还要补充一点，被告与我委托人结婚之后，家里所有的开支都是由林小姐一个人承担。放屁！我有我自己的公司，我自己挣钱。不，你所谓的公司也是由我委托人，也就是林之夏小姐出资成立的。林小姐持有80%的股份，虽然这些年公司也有所盈利，但所有的钱都被用在了你的账户里。直到今天，公司的账户上仍然有300多万的资金缺口，而这些钱也都是被告非法挪用的。这是我自己的公司，我自己的钱用一下怎么了？不，你这不叫借用，你这是利用职务之便非法侵占公司财产。更何况，这个公司也是属于你和林小姐之间的夫妻共同财产。你放屁！公司是我自己的，公司的钱我想怎么用就怎么用。被告，请注意你的言辞。法官大人，基于以上事实和陈述，我方认为，被告在婚内有严重过错，在离婚财产分割中不具备分割资格，应当让其净身出户。另外，我方还要求被告归还所有非法挪用的夫妻共同财产，也就是被告花在第三者沈婉惜身上的所有钱。林之夏，你有必要这么绝情吗？非要把我往死路上逼是吧？把你逼上绝路的人不是我，而是你自己。通过原告第2轮陈述，本法庭认为被告人顾言在婚姻存续期间非法占有夫妻共同财产，并用于第三者身上，成立。请原告进行第3轮举证。这第3轮证据不是任何资料，而是一个人。就在开庭前的一晚，也就是昨晚，我委托人竟然遭到了入室谋杀。要不是我委托人有所防备，恐怕现在坐在这里的已经是一具尸体了。而这个人正是被告顾言所派来的杀手。我靠！这男的也太狠了，竟然花钱买凶杀他自己老婆！真是个畜生！你买凶杀人了你！张律师，你相信我，我没有啊，你相信我。肃静！原告律师方才所说的话可有证据？当然有，请法官大人允许我请证人上庭。别慌，我昨天晚上戴了口罩的，他根本看不到我。法官大人，这位就是受顾言所雇，于昨晚想要入室谋杀我委托人的杀人凶手。经过我们的思想工作，他现在已经同意转变为污点证人，指证顾言。证人，你认识被告吗？当然认识，就是他花钱雇佣我杀了林小姐。我本来以为他要我去杀什么仇人，没想到他竟然要杀了自己的亲老婆。胡说！他胡说！我根本不认识他。原告，你方有什么证据能够证明是他雇佣杀手去谋杀林之夏？当然有，这里的照片和钱就是昨晚顾言给他的佣金。我们昨夜连夜去做了鉴定，这上面的钱和照片都有顾言的指纹，而且这上面的笔迹也确实是顾言的笔迹。这也是刚才我们为什么会迟到的原因。这里是检验报告，请法官大人查看。写得非常明确。来，你看着，这些指纹都可以作假，是林之夏，是他。顾言，我说你真是蠢得无可救药，你知不知道伪造证据是犯法的，甚至有可能坐牢。我已经掌握了这么多证据，你觉得我还有必要再去伪造你雇凶杀人的证据来诬陷你吗？不，笔迹和指纹都可以造假，我根本不认识他，我没有买凶杀人啊！被告的话听起来有些牵强，但也不是完全没有道理。具体情况我会安排专业人士继续鉴定。不用，
我还有证据。还有证据呢？啊？还有？做我们这行呢，为了防止雇主违约，当然得留一手。那天在车上谈话，我录音了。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让这个女人从世界上消失。照片后面有她的家庭地址。钱呢？这10万是定金，剩下的20万，等你完成任务会给你。我这可是买命的钱，你最好别给我耍花样啊！被告，对于这段录音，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张律师，你快帮我说话呀！你不是江城最好的律师吗？快帮我说话呀！你怎么能干出这种蠢事呢？如果是单纯的离婚官司，就算输了，这人也至少是安全的。你现在雇凶杀人，证据确在，我怎么帮你？我不管，你是我找的律师，我花钱找的律师，你就应该帮我说话，你说话呀！我张某人虽然爱钱，但我还懂得是非。你连自己老婆你都敢杀，你还是个人吗你？审判长，我单方面解除跟顾岩的委托协议，不再为他进行辩护，涉及的违约责任我一并承担。你自己好自为之吧。张律师，被告，请回到你的座位。一个丈夫，自己的妻子在外面辛辛苦苦的赚钱，他当丈夫的在家吃妻子的住妻子的，到头来还要背着妻子找小三。事发之后不思悔改，居然还想雇凶杀害自己的妻子。法官大人，各位听众朋友们，面对这样一个人渣，我们提出离婚的诉求，过分吗？一点不过分，就该离。原被告雇凶杀人一案已经涉及刑事案件，若情况属实，被告将移至公安机关进行审讯。原告，你是否还有其他需要补充？没有，我只希望法庭能尽快做出裁测，让被告得到应有的惩罚。鉴于双方已经完全举证完毕，法庭进入最后陈述，请原告开始陈述。被告顾岩，你知道你的妻子为了这个家付出了多大的努力吗？她经常要出差，哪怕是经期也要对接客户。你知道她的病是怎么来的吗？她的胃病那都是陪客户喝酒喝出来的。你们可以考虑一下。确实不错啊。是啊，确实不错呀。确实没什么问题。没事吧？我们继续。啊，来，见你。来，他每天都在外面奔波打拼，他只想多赚点钱，给你减轻压力，让这个家变得更好。可你呢？你是怎么对他的？对不起。你以为你住上大平层，开豪车，还能自己开创公司，是你自己优秀得来的吗？我告诉你，不是的，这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委托人赋予给你的。而你呢？你不知道感恩，却只把它当作理所应当。你如果真的不爱他，你可以告诉他，我相信以我委托人的品性，就算你告诉他，他也会心平气和的跟你离婚。可你呢？你做了什么你不知道吗？你不仅背叛了他，你还蓄意谋杀他。他可是你曾经信誓旦旦说会守护他的人呢。你这样做，你怎么对得起他的呀？我错了，老婆，我真知道错了。我一开始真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对不起。时间到，被告，你还有什么想要说的？
对不起，老婆，原谅我这次吧。顾言，你不是知道你错了，你只是知道你要完蛋了。从你派人谋杀我的那一刻起，你就已经彻底废了。不是的，老婆，你听我说，我真知道错了，你原谅我好不好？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你知道我对感情有洁癖，背叛这种事情只有0次和无数次，而我对感情的态度是1次不忠，终身不用。接下来，本庭将对本次诉讼进行最终判决。全体起立。被告人顾言在婚姻延续期间与第三者长期保持不正当关系，并刻意侵占、转移夫妻共同财产，同时还涉嫌刑事案件等重大情节，认定其婚内具有严重过错，成立。现判决如下：一、允许原告林之夏与被告顾言离婚；二、婚内所有财产归原告林之夏所有，被告顾言需偿还用于第三者身上的所有款项；三、因被告涉嫌刑事案件，将其移交公安机关处。宣判完毕。这一切都是你自个儿选的。太好了，一切终于尘埃落定，渣男得到了他应有的惩罚。雇凶杀人，职务侵占，他这次犯的事儿可不小，够他在牢里蹲几年了。乐律，谢谢你，剩下的费用我会让小刘转给你的。没事，不急。不知道你今天晚上有没有时间？我想以朋友的身份请你吃个饭。你要请我吃饭？如果你不方便的话，就算了。好啊，正好我也想请你吃饭，好好感谢你。那好，那我订好了位置，发给你。明晚见。怎么了？骆律师，看你的眼神不对劲啊，我感觉他好像对你有意思。你再胡说八道，信不信我扣你绩效？哎呀，不过说真的，骆律师不仅年纪轻轻的就当上了江城的顶尖律师，还长得帅，我觉得你俩还蛮般配的。配你个头！赶紧去把车开过来，今天这件事情已经耽误我太多时间了，公司还有一大堆事情等着我处理呢。乐律，今天真的谢谢你啊！本来还想说请你吃饭的，结果没想到让你破费了。没事儿，朋友之间吃顿饭而已，不用那么客气。哦，我到了。今天谢谢你送我回家。行，那你先回去吧，我就自己回家了。好。那个之夏，你不介意我这么叫你吗？我们是朋友嘛。哦，对了，什么事儿？我是想问，你之后是怎么打算的？之后回公司工作嘛，公司最近还有好多事等着我去处理呢。我不是说工作的事情，我是想说……林之夏，没想到你这么歹毒，居然亲手把自己的老公送进了监狱，你还是个人吗你？没错，你就是个毒妇。你们儿子婚内出轨，还花钱买凶杀我，怎么？我不送他去监狱，还要感谢他吗？我冷小言做错了什么事儿，他都给你道歉了。你们总归是夫妻，你怎么这么狠心呢？夫妻？从他选择出轨那一刻起，我们就什么关系都没有了。我不管，你现在就跟我到警察局写谅解书，让他们把我儿子放出来。放开我！黄桂英，你儿子犯的是买凶杀人的重罪，别说这写谅解书没用，就算是有用，我也不会写。哎呦，没天理了呀！这闹成打人了！都来看看，来看看呀！婆婆了呀，不活了！林之夏，你就是个毒妇，你竟然连自己的婆婆都打，你还有点良心没有啊？大家伙都来评评理呀！大家伙都
就是她。这个女人不但亲手把自己的老公送进监狱，还和这个野男人一起殴打自己的婆婆呀！对，你们给我评评理啊！大家不要相信他们的话，是他们的儿子婚内出轨，雇凶杀人，这才被送进了监狱。我是他的律师，请大家不要到处传谣。王桂英，如果你觉得用这种办法就能让我低头的话，那你就尽管去闹，最好闹得人尽皆知，好让大家都知道你儿子是个什么货色。刘安，我要告诉你，你们现在的行为已经构成了诽谤罪和寻衅滋事罪。如果你们再不离开的话，我就会报警，到时候你们就等着在大牢里和你们的儿子团聚吧。林志祥，你别以为这样就完事儿了！你把我儿子送进监狱，我不会放过你的！是别跑了，别跑了！都散了吧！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顾言走到今天这个地步，他父母有很大的一部分原因。乐律，谢谢你。对了，你刚刚问我什么来着？没什么。你早点回去休息吧，我也要回家了。再见。林总好。林总，公司10点的会议都通知下去了吧？让各部门的员工提前做好准备。林总，那个怎么了？霍总出国了，要1周才能回来。霍总临走之前，把公司的全都交给小霍总来处理了。霍杰？这不胡闹吗？霍杰这些年只知道跟那些富二代吃喝玩乐，公司的业务水平他一窍不通，公司的事情都交给他，这怎么行啊？公司的高层也有很多意见，你也知道的。霍总把小霍总当成接班人来对待，就算大家有意见，也不敢多提呀。哦，对了，小霍总把他女朋友也带来了，说是要他做助理。女朋友？谁啊？这个您亲自去看看就知道了。上次给你出的方案是这么改的吗？看什么？重改？不对，看我干嘛？重改！他是谁啊？这你都不知道？他呀，就是小霍总新交的女朋友。难怪这么嚣张。告诉你们，从现在开始，我会一直盯着你们，谁敢违反公司规章制度，不管是谁，一律给我滚蛋！林总。林总好。林总。你在这里干什么？什么叫我在这里干什么？我作为总经理特助，难道不应该出现在这里吗？总经理助理？谁招你进来的？是我招他进来的。怎么了？小霍总，你知不知道他是谁？我知道啊，她是我女朋友啊。那你知不知道他？我知道的，林总之前跟婉熙有一些误会，但是我相信林总您大人有大量，肯定不会和一个刚出社会的小姑娘一般计较，对吧？好，就算我不管他之前是干什么的，但是总经理助理这个职位是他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能胜任的吗？这话我就不爱听了。再怎么说，任婉熙也是985毕业的研究生，做一个助理还是绰绰有余的吧。可是，好了，从今天开始，沈婉熙担任咱们公司的总经理助理，同时呢，公司的各项规章制度也都由婉熙来负责。大家掌声欢迎！林总，小霍总也太过分了，明知道你和沈婉熙有过节，还要把她招进公司，让她当秘书。没事儿，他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掌握霍杰，也算是他的本事。过段时间霍总回来了，霍杰应该就不会那么狂。他明显就是冲你来的呀！我估计他以后会想方设法的针对你。先不说那些了，过几天的新品发布会对公司来说非常重要，演讲稿准备的差不多了。哦，对了，那几个投资人那边你对接的怎么样了？放心吧，林总，投资商那边呢已经全部通知到位，会场也布置好了。现在呀，就等你到时候大放异彩，拿下万亿的订单了。万亿订单我是真不敢说，不过10几亿的话，
应该还是有的。都慢点儿，搬。都慢点儿，往那儿放。你们在干嘛？停下！都停下！谁让你们进来的？是总助让我们搬的。你让他们把东西搬进林总办公室干什么？你一个小小的助理，你有什么资格问我？林总，沈婉兮，说吧，想干什么？没干嘛，我就是觉得这边的办公室的采光比那边好，所以我就搬过来啦。这个办公室是林总的，你怎么哪儿都有你说话的份儿？怎么，上次没把你打疼是吗？我搬过来是跟总经理申请过的，你要是不想跟我一个办公室，你可以搬出去。你没事儿，让他搬，正好，咱门口还缺个看门的。走，我们继续去对接一下发布会的细节。嗯，好。你都愣着干什么呀？搬呐！杰哥哥，我听说最近公司有一个新品发布会。啊，是啊，这次发布会好多赞助商都会来，而且这次活动办好了，当场就能签下10几个亿的订单。我爸出国之前特意交代好我，这件事情一定要办好。那主讲人是林之夏？是啊，这些年都是他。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那这次发布会能不能换我去啊？你去？怎么了？你不相信我的能力啊？我上大学那会儿可是学生会宣传部部长，那学校大大小小的活动不都是我组织的吗？一个小小的发布会而已，还不是手到擒来？可是你对这次新品发布会还不够了解吧？而且这个项目一直以来都是林之夏在做。这不离发布会还有一段时间吗？这2天足够我去了解产品。至于方案嘛，你让林之夏直接给我不就好了吗？这不太好吧？而且我听说他亲自加班，做了1个月才做好的。哼，你心疼他了是吗？哎呀，怎么会呢？这次这个活动太重要了，涉及到10几个亿的订单呢，我担心做不好，我老爸会杀了我。正是因为这样，你更应该让我去啊！你想啊，我是你招来的人，那底下的人对我一直都不服，他们不光不服我，还不服你呢。他们敢？他们私底下都管你叫20组呢，说什么你所拥有的一切都是你爸给你的。咱俩要是把新品发布会的功劳抢下来，我看到时候谁还敢对你不服气？等叔叔回来呀，一定会对你刮目相看。好，我这就去跟林之夏说，让他把方案交出来。就知道你最好了。那我这么好了，有没有什么奖励呀？大家都看一下我这边啊！在下班之前呢，我再给大家宣布个事情。这次新品发布会，经过我的深思熟虑呢，我准备让婉兮来演讲。我没听错吧？他来讲呀？让他演讲？真是可笑啊！林总，新品的演讲一直都是由您来负责的，小霍总这是什么意思？安静！我相信大家可能质疑婉兮的实力，但是呢，婉兮呢会向大家证明，她能当上总经理助理，绝对不是靠跟我的关系，而是靠她自己的实力。这怎么抢人的功劳？沈婉兮，我问你，你知道公司这次的新品是叫什么名字吗？不就是美容仪吗？还能叫什么名字？那你知道这个新产品的功效叫什么吗？美容仪不就是给别人美容的吗？那还有什么功效？哎呀，小霍总，你确定要让他去给那些新的股东做演讲吗？
这个婉熙刚来公司没多久，对产品呢肯定不是很熟悉。但是距离新品发布会还有3天的时间，我相信3天的时间呢，也能让她熟悉的，对吧？没错，就3天，我一定把产品的信息倒背如流，到时候给投资人一次完美的演讲。产品名字都不知道叫什么，还完美演讲？就是啊，让他去演讲，别说10几个亿的订单了，没准把公司股票都弄跌了。真是胡来。好了，那个辛苦林总，稍后把这个方案给婉熙，她好提前准备。凭什么？这个方案是林总每日每夜加班加点1个月才做出来的，凭什么给他？是啊，他要演讲，让他自己去做呗。这不摆明了想抢别人功劳吗？好了，都给我安静！我是老板，你们是老板啊！人家林总都没说什么，我相信林总的为人，肯定能帮我这个小忙的，对吧？没问题，小霍总都发话了，我哪能拒绝？文件方案在我的 U 盘里，不过细节还没有整理好，等我稍微整理一下再发给你。林总，这就对了嘛，同事之间呢，互帮互助，咱们公司才能走得长远。快，婉熙，快去谢谢林总。谢谢林总，以后有不对的地方，还请多多指教。没问题，你既然想踩在我头上，那就要做好粉身碎骨的准备。周婉熙，这个惊喜送给你。你干嘛？演讲方案确认好，不过你自己最好好好确认一下，如果明天演讲有任何差错的话，10几亿的项目订单可由你负全责。我告诉你，这个产品的所有资料我已经背得滚瓜烂熟，我敢说全公司上下没有一个人比我更熟悉这个产品。至于你的方案，要不是时间来不及，我才不用呢。这个臭女人做的方案还真不错，这上面居然隐藏了这么多我不知道的细节。有了这个方案，明天的演讲肯定没问题。林之夏，没想到吧？你的所有功劳都是我的了。哼，笑吧，明天你就笑不出来了。杰哥哥，你看我今天状态怎么样？没问题呀。今天你是全场唯一的主角，所以你一定要给我争口气啊！现在这场上很多投资人都看着呢，这可是近乎到10几亿的合作。你就放心吧，我把产品的知识和方案已经背得滚瓜烂熟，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哟，林总来啦！林总，你做的方案我非常的满意，今天演讲成功啊，一定有你的功劳。投资人是林总拉的，项目也是林总做的，到最后全成你的功劳了。哎，这话可不能这么说呀！我们林总的实力大家那是有目共睹，我想林总也不会因为这点小事儿斤斤计较的，对吧？能为公司付出，我就已经很满足了。至于功劳嘛，不重要。林总，好格局。方案看完了吗？当然了，我看得非常仔细。很好，那就祝你演讲成功。各位来宾，各位老板，大家上午好。
我是本次新荣公司新品发布会的主讲人沈婉熙。接下来由我为大家介绍我们公司新推出的最新美容产品智美 S。这个沈婉熙是谁啊？以前新品发布会不都是林总来主持吗？不知道啊，林总，我就搞不懂了，你为什么要支持他呀？支持他？我怎么可能会去支持他？那你为什么把你自己辛辛苦苦做的方案给他呢？他不是想出风头吗？那就满足他。今天我就让他好好出风头，让我们的皮肤具有满满的活力感。好，哎，你还真别说，这个沈婉熙虽然是新来的，但是对产品还是了解挺深的。是啊，我刚刚打听过了，她好像是小霍总的女朋友。哎，这表现真不错。以上是智美 S 的功能介绍，接下来由一段视频来展示我们智美 S 在实操过程中的强大功效。好好看着吧，待会儿有场好戏。我这是，哎呀，重大失误啊！石头啊！这不是沈婉熙吗？身材有这么好，没看出来啊！这谁放的视频？关掉！关掉！别拍了，都别拍了！妈的，关掉啊！霍总，电脑卡死了，关不掉。操他妈的！谁给你的？气得够呛。走吧。哎，赵总，给我解释，这就是个误会。小霍，我是来投资的，不是来陪你看片的。你太让我失望。哎，赵总，沈婉熙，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林总，你这招也太狠了吧！我之前给过他一次机会，谁叫他非要跳在我面前让我打他的脸，那我当然要满足他。走吧。方案是他的，视频也是他做的。我问你跟那个男的是怎么回事？你听我解释，我没有。小霍总原来不知道他之前的事情，我还以为你听说了呢。你知道？视频上这个男人是我前夫，他嘛，当然就是我前夫包养的小三了。不过我前夫已经被我送到监狱里面去了，他们两个应该不会有什么联系，这点我倒是可以给他证明。你妈的，臭婊子！听我解释，不是那样的。解释你妈个头！沈婉熙，这场发布会被你搞砸了，10几个亿的单子，你说怎么办？他故意陷害我的，他才应该负全责。林之夏，你应该知道这场发布会对公司有多重要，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小霍总，既然你也知道这场发布会很重要，为什么要把它交给一个什么都不懂，只能靠身体上位的人？而且，我是不是跟你说过，让你仔细检查，不是吗？你个贱人，给我闭嘴！林之夏，你再怎么说也是这个项目的负责人，你得给公司一个交代。好啊，回去之后我会给公司一个交代的。霍总，你不会离开我，对不对？我去你妈的！这个项目被你搞砸了，你给我滚！近日，兴荣公司陷入发布会丑闻。该公司在发布会上竟然公然播放色情内容，并且视频女主角正是该公司执行董事霍杰的新任女友。此次事件发生后，兴荣公司股票大跌，市值预计缩水600多亿。谁让你进来的？小霍总，不是让我给你个交代吗？我爸马上就要回来了，你想怎么负责？辞职？你要辞职？没错。还有我也要离职。好，林之夏，你有种！我就不信公司没了你还能倒闭不成？给我滚！对了，小霍总，我打算自己开一家美容公司，等开业那天期待你的到来。
林总，你真打算自己开公司吗？是啊，当然了，与其给别人打工处处受限，还不如自己开公司当老板。太好了，那我就是咱们公司的第一个员工了。好啊，不过刚开始工资待遇不比这里，你要考虑考虑。这有什么好考虑的？我相信啊，跟着你准没错。林总，林总，听说你辞职了。林总，来我们公司吧，或是给你多少，我们给你双倍。双倍算什么？林总这样的人才可遇不可求，来我这儿直接给你10%的股份，怎么样？来我这儿吧，来我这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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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那个钱总、李总、赵总，首先很高兴，感谢你们的看重，不过我不打算去任何一家。为什么？是啊，是价钱不合适吗？我们可以谈啊。对啊，可以谈啊。是啊，可以谈啊。不是，我们可以谈不是，你们误会了。我打算自己开公司创业，到时候还希望各位多多支持，我们继续合作。哦，行，好吧，好，没问题。林总，明天公司就要上市了，你早点休息嘛。好，你也早点回去休息。喂，妈妈，你什么时候回家呀？我都饿了。爸爸说等你回来才吃蛋糕。苗苗乖，妈妈马上就回去。女人的价值从不来源于他人的施舍，想要安全感，那就先做自己的女王。你若盛开，蝴蝶自来。爱你，牢记。